鱼蛋线下到底长什么样子，是萝莉还是御姐，是大长腿还是小短腿，长得漂亮还是美颜加出来的呢？今天就带大家看看鱼蛋原名邓倩文，她拥有着高达512万的粉丝，堪称粤语歌女神，尤其是她所演唱的夜色，点赞量竟然达到了100多万，足见其魅力非凡。平时大家看到的都是对脸拍的视频，这也让众多网友对她的全身照充满了好奇。鱼蛋一直被誉为广东细糠，与东北的北方粗粮董赤赤形成了鲜明对比，董赤赤以其独特的风格为人所知，而鱼蛋也有着自己迷人的特质。当鱼蛋的全身照终于呈现在大家眼前时，引起了一阵热议。关于他的身高，众说纷纭，有人说可能是165厘米，也有人猜测是156厘米，仿佛他的身高时高时低，充满了神秘色彩。但无论如何，从全身照中所展现出的气质和魅力，让不少网友觉得董赤赤可能在这方面打不过鱼蛋。鱼蛋用他的歌声和独特形象，在网络中占据了一席之地。他的每一次出现都能吸引无数目光，让人期待他带来更多的精彩和惊喜。相信在未来的日子里，鱼蛋会继续绽放光彩，为大家带来更多美好的作品和瞬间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